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拆一个小狗和它的妈妈。你们看这幅图，它是它妈妈骑着一个小单车，还有它坐在小篮子里，后面还有面包。它是不是要送面包给它的爸爸吃呢？我们来拆开吧。拆开，哇！哇，好可爱，它可以拐弯呢。果然有小面包，还有一个小袋子，还有一个挂在前面的，这就是小狗和它的妈妈。哇，小狗宝宝好可爱呀，它穿着蓝色的小衣服。把这个拆开，哦，这个袋子好漂亮呀，两个长面包，把它装进袋子里。哇，放进这里面，还有一个这个，是这样还是这样？不这样，把狗宝宝放进去。哇，好可爱，狗妈妈坐上来，把裙子挪一挪，好的，出发去送面包喽。